长期以来，从事社区服务及公益活动的台湾武庙志工协会，以实际行动支持教育，帮助弱势。为109年开始开办奖助学金，今年迈入第5档，已经有9000名学生受惠。大家努力去作为这个公益事，这样加油！台南市长黄伟哲嘛亲自到现场颁发奖学金予得奖学生，同时颁奖感谢状予台湾武庙志工协会，对协会诚心表达肯定和感谢。接下来还有好几场那可见我们要志工不仅出力又出钱，为的是能让同学有更好的学习环境。那在这边借着奖学金的颁发，也谢谢志工协会长久以来对于教育的关怀。8月25号我们会在海线这一方面，就是我们的将军，还有七股，还有白河，我们还有白河还有预警这些部分，8月25号要去做这个颁奖的典礼。今年协会奖助学金包括国小、国中、高中，总共有341名学生得奖，总金额182万。协会嘛号召社会上更加侪善心人士斗阵加入，让弱势学童得到关怀甲协助。希望因未来出社会了后，会当传承爱的精神，回馈社会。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。